北京时间1月15日，羽毛球世界冠军谢杏芳晒出了儿子小宇学网球的成果。可以看到，小宇无愧是林丹与谢杏芳的儿子，天赋十足。谢杏芳表示，儿子每天训练 1.5 小时，每周训练6天。有趣的是，陈龙也晒出了带儿子的照片，不过非常佛系。虽然林丹与谢杏芳都是羽毛球运动员，但谢杏芳选择让儿子练习网球。谢杏芳写道，每天训练 1.5 小时，每周训练6天，再加上会打球的妈妈陪练，效果就是现在这个样子了。镜头中的小宇打得像模像样，可以说天赋还是很强大的，无愧是世界冠军的儿子。谢杏芳也在积极总结儿子练习网球的成长，让小孩子掌握高空击球的难度可想而知，没有每天的挥拍，想击中球是非常难的，所以一个学期下来能高空打到球已经是非常厉害了。谢杏芳对于儿子显然也是非常自豪，不出意外的话，谢杏芳应该是会让儿子把网球打下去了，毕竟网球比羽毛球的职业化强很多，如果能培养出一位网球职业运动员，相信林丹与谢杏芳都会非常欣慰的。林丹的儿子在打网球，陈龙的儿子则还小，跟着父亲到处玩。同样是世界冠军夫妻的儿子，陈龙与王世贤的儿子或许也是天赋十足，但是陈龙在打球的时候就比林丹佛系，带儿子同样佛系。陈龙晒出与儿子的时光，他在自拍，而儿子在地上玩着小汽车。网友们吐槽，各玩各的。总而言之，我们等待林丹与陈龙儿子的成长，看看世界冠军的父母培养的后代，是否与平常人真的有所不同呢？